美颂，我是主持人盛竹。上一回我们提到，大嘴巴的踢馆就输给了自由发挥，这难道只是舞蹈技巧上面的胜负吗？其实不然，其实背后不仅是舞蹈技巧，也是因为他们在大礼堂内饮食，手机没有关成震动，亦或是他们在场内奔跑，以至于败给了自由发挥。一个平静所在，是我不应该放伊伫阮心内。造成一种暧昧，又无来想着，伊是你的爱。What I gotta do to make you want me? What I gotta do to be heard? Whoa, whoa. What do I say when it's all over, baby? Sorry seems to be the hardest word.得奖的是钟文彬同学。各位4年级即将毕业的细胞们，大家好。说实在话你们要毕业呢，难免我们都觉得有点舍不得经常见面，那难免淡淡离场。想当年呢，我们毕业的时候也一样，就是会感觉到有点酸酸的，但是对未来呢，也会有非常多的憧憬我想我们人呢，人生之中呢，一辈子大概会有很多可以把握的机会，可是呢，机会是留给准备好的人，他所拥有。那主任在这里呢，就送你们一句话，就是我这边我的座右铭，来一下，看得出来吗？时会则顺养，运昌则易行，这是主任的一篇文章里面的一句话那送你们这一句话呢，其实跟你们共勉。时会是代表机会还没有来的时候，我们在机会还没有来的时候，要懂得承前，要懂得顺就是接受。当你运势不好的时候，你要懂得去顺应，要接受它，不要在那边做无谓的挣扎，你没有办法改变的，你就是接受它。可是更重要还有一个字是养，也就是你必须在这个时候培养你该有的能力，厚植你的学养。那当机会来临的时候呢，运昌，你不要忘了，运昌则易行。你在那边沉潜的过程，培养了你的实力，当机会来的时候，你要好好把握，不要机会来了，你还在那边犹豫三心二意的，结果机会一溜烟就过了。机会是给准备好的人的，没有错。可是机会
在你准备好的时候呢，你必须要懂得把握它。没有机会，你要想办法去创造它。那运昌则易行，这一句话也很重要，不要在机会来的时候又错过了哈。人生会有很多选择，很多面临挫折的时候，这一句话都用得上啊。不管是在择偶，不管是在事业，甚至在其他的环境适应上面呢，都用得上。不能在这里呢，祝各位呢，一切都顺利。那将来呢，鹏程万里，好，那一帆风顺，可以为我们国文系呢争取更大、更多的光荣。谢谢。那么今天这个是送旧晚会哈。那么很多同学即将完成这个他大学的学业要离开这个学校那么在这里我祝福他这样祝福各位鹏程万里一帆风顺。不过请各位要记得我这把菜刀因为俗话说名师出高徒，严师也会出高徒。那么如果各位以后成为高徒当然也是因为有这位严师那么当然了，这个在各位的观念里面我是这个菜刀也好是严师也好或者是这个其他的印象也好，那么希望各位能够把这4年学习都能够在心里面一辈子的记着不要说离开学校之后就忘记了这4年所学习的一切包括知识，包括修养，包括人情那么最后还是再一次祝福各位这个顺利毕业谢谢。